螳螂虾好几天了，都看不见虾，是不是嘎了呀？哎，还没嘎，在这个罐子下面躲着呢。今天去给它搞点吃的，正好碰上这个大集啊，在集上去买点海鲜给它吃。他们说买点嘎啦就行啊，我买了点嘎啦和这个海螺，还有大虾。我还和老板要了一把这个海菜，这应该是紫菜的一种吧。这大虾都是活的，活蹦乱跳的，也得放在这儿老蹦出去。先给它整个虾肉，看它吃不吃。这玩意儿是好养啊，这虾肉一到跟前，主动的就扒上来，抱着虾肉一顿啃啊，也不撒手，让它回去啃一顿吧。反而放的这些海螺和嘎啦，它也没有兴趣呢。一共往里面放了3、4个海螺，5、6个嘎啦，看它都没有想动手的意思，一直在陶罐下面躲着。也不能浪费，这嘎啦咱也养不住，晚上回去给它爆炒了。我看我这个螳螂虾呀，比人家的颜色淡多了，可能是大小的问题，因为我买了个小号的，大号的太贵了，没舍得买。从正面看，它的钳子上的颜色还是比较丰富的，也不知道这玩意儿能养多久，能不能给它养大。看到它弹破贝壳的样子，要是说只是单纯的喂虾肉，那可就没意思了，我得看它敲破贝壳。